看现在在哪里。是的，现在的我在海口，准备在这边的酒店休整一下。而在16个小时前，我还在墨尔本，和往常一样正常的上下班。而现在的我刚坐上去往上海的飞机，在接下来的2天里，我将前往上海的4·8剧场去看胡小慧的生日公演，然后在48小时之后重新回到海口，然后坐飞机回墨尔本。而我这么做的原因呢，是因为我答应了我的下午茶去参加他的生日公演。走了。但是我上次在回国的时候，我把脚给崴了，然后因为天气很极端，所以呢我在海口站休了3天才回家，导致我就是额外申请了3天年假，现在年假的没有多少额度了。但既然答应了，就应该履行这个约定，所以嗨，我是左一，或许我会不用怎么申请年假，然后回去我去看胡小慧的生日公演。所以周5的晚上就是在飞机上度过。吃饱喝饱之后就是睡一个好觉，一觉醒来就抵达海口了。怎么没有人告诉我海口这么的热？我出来没有几分钟，我已经一身的汗了，救命 ！The next morning. 我跟你们说，真的睡一觉效果不要太好。我刚睡一觉醒来之后，现在整理完自己，然后收拾完行李，整个人心情非常好，精神也很好。现在就是很难得有时间来做一个 talking 什么的。作为一个常年居住在海外的一个9年河粉啊，我其实对去线下看公演是有一定的执念的。因为我刚入坑的时候才13岁嘛，所以我就会经历过什么未成年难买票啊，抽票抽不到啊，然后或者是很难去上海，难得去上海一趟，然后买不到票，然后就在剧场楼下咖啡厅坐着看直播。后来疫情更加难来上海，所以怎么说呢？对于一个海外粉丝来说，来线下看一场公演真的太难了。所以在我工作之后，有能力之后，再远的距离，再久的飞机，我也愿意回上海去看包蛋。我这次是因为回来看表演了。看表演？对，看表演。这次回看表演谁了？刘德华？不是刘德华。去，没事啦，7点钟啦，吃晚饭了啦，得。就全新的车。澳洲有场课没？对，当然有。阿夫帕奇。阿夫特帕奇。能看到那边吗？红色招牌的地方是刚刚吃饭的地方，这边是在等下班的粉丝。于是现在我带着我的相机来这边接小包下班。来了，那我怎么胡小慧？好慌！拜拜，老公拜拜。明天见哦。如果你们我们现在吃完饭之后就是休息等明天公演，那就大错特错了，因为我们的夜晚才刚刚开始。这场生日公演是需要偶像和粉丝一起共同努力完成的，偶像负责准备舞台，而粉丝就需要负责准备线下的活动，以确保到场的每一位粉丝都可以有良好的线下体验。所以我们被抓来打工了。我也在读书。你是几岁？我是23。OK。然后小贺到楼下了。啊？小贺到楼下。吓死我了！小贺到楼下。我也听到。然后会到楼下。就拉到了。我吓了一跳。这个耳朵确实是有一点。但是我像是这样的。我们需要把这些礼物全部分装好到袋子里面，明天这些礼包都会被送到剧场里面。每个来线下看表演的粉丝和参与表演的小偶像都会收到来自音乐会准备的这些伴手礼。晚安，玛卡巴卡。我说那个里面你够不到，你要吃不到。行。对。剧场那边人多应该开的很快吧？人
多拆的快件，架不住现在是卖礼包的时间，回机场能不能让我放进去？这里是48剧场的门口，经常看反图的话，你会看到就是成员在这边路过啊，或者那些反图什么的。那剧场对面有什么呢？有易拉宝，有酒吧，然后一堆在路边等待的粉丝。现在还有1个多小时，公演就开场了，然后就很多粉丝在等待。我呢就先回酒店一趟，然后整顿一下再过来，因为真的淋了好久的雨啊。就是早上忙到现在，终于可以回来继续吃我的那个早餐。不知道有没有人现在在看这个视频啊？如果给你3秒钟去想回国一定要必吃的一样东西的话是什么呢？如果是我的话，我来上海我一定会吃的是菜煎饼，因为菜煎饼在墨尔本是没有的。其实它也是非常简单，它就是一个大饼，然后里面有很多就是蔬菜类的东西。就这样吧，拿东西很多。终于，我们小慧的生日公演在我们的期待下正式开场。作为一个口碑极好的生日公演，小包真的可以做到让每个舞台都非常的棒。因为不能拍摄，推荐大家去 B 站搜狐小慧点生日公演。生日公演结束之后，就是我们小慧的生日冷餐会。所谓的生日冷餐会，就是小偶像可以跟粉丝一起吃蛋糕的一个小型粉丝见面会。喂，是我在手抖，别忘了。我俩切蛋糕，我俩居然切了蛋糕，为什么没有人跟我说要过来切蛋糕？上次不是切了蛋糕吗？那不是我切的，上次是我切的。你就是那个切糕的刀使。那完了，明年要学一下刀工才行。对啊。大家欢迎全员入场。Hello。谢谢。手工这些好好吃。对，是那个啊，这是那个啊，自己蛮好的，好少那点。好，行。好，谢谢。我直接就关了。那我们接下来进入即兴环节，这边是艺人会写给分享。好。一起去了更多地方，光落在你身上，爱藏进我们心里。再次感慨，我们小慧真的能遇见你。时间过得太……今天的生日会到此结束，留言先退场。刚结束，现在在排合影。下一个是我，下一个居然是我。这次做了12小时飞机，疯了！太不容易了。对啊。就这样，我和小包的第2张合影就这么诞生了。这也说明我们的第4次见面也要临近结尾。天哪，我都好漂亮哦！超漂亮的。有一个人到后面去，那个。哎呦，超漂亮的。嘿嘿。小心哦！小慧拜拜。拜拜。小慧拜拜。想要尝尝看粉红色的薄荷糖的指甲里带着只冷静，它包裹一种冰冰凉凉深蓝色的小心机，一旦相遇要留定。有没有人能告诉我这个嘉兴影剧院是不是剧场的前身？剧场在前面，它在这里。这里就是一个乌托邦。周末的时候，大家都是下班就直接赶来这边，然后一到工作日的时候，大家都会散去。所以你会看到，昨天这条街区上面还非常的多人。现在看的话，就单纯只是一个上海的普通的一个小的街区而已。当我重新来到机场之后，我才意识到，我也是那帮周末前往乌托邦的一员。和别人不同的是，我的路途更加的遥远。
在回国的4天里，我有整整1天的时间都是在飞机上度过的。但也是因为路途遥远，我在回国的这几天里面见到了很多老朋友，也见到了很多新的朋友。你说累吗？我能不能不去机场，不去上飞机？我好累。真的挺累的，累到我回来之后水肿了2天才好，累到我回来之后看到好天气也是叹气。我没想到淋了几天的雨，回国去了那么几个城市，天气最好的还是墨尔本。唉，就这样吧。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希望大家喜欢。虽然回去一趟真的很辛苦，就是尤其是回来的时候，那些海关人员看到我的行程就觉得我疯了。但是包蛋真的很值得我这么去做，就算是明年我也会这么继续去干。然后见到小包，我也是非常的开心。现在已经很想了。如果我们小慧刚好看到这个视频的话，我希望你可以好好休息一下，把身体养好。因为我回去很累，但是我知道筹备整个生日公演的你更累更辛苦。真的，工作很重要，固然重要。但是呢，身体健康更重要。如果你把身体健康的腿进去了，我们怎么可能会开开心去看这个生日公演呢？对不对？希望小慧和看视频的大家都可以健康开开心心的。然后我呢，下个周末呢就要进山里面了，所以呢，我们就下个视频再见吧，拜拜。